这还好，很光滑啊，虽然它有沙，但是很光滑。但是这边你看，是不是疼吧？这个是刮那个刮脊柱两侧啊，脊柱两侧用这个地方，你看正好卡住这个脊柱啊。看这是做的是脊柱两侧，也就是咱说的叫滑脱夹脊穴啊。大家再看这个位置，这是不同的啊。那咳嗽是有原因的。